盘点记忆中的四大武打童星，第一位曹骏。你真丑，和尚你好下流，臭和尚，有什么欺负的？和尚都不是好东西，我要杀尽天下的和尚。不要，老板，我们走。曹骏是1988年出生，因为从小被父母送到少年宫学习武术，8岁时就出演了《真命小和尚》出道，进入演艺圈。因为古灵精怪的表现引起了很多人的注意，还获得了第二届亚洲电视节最佳新人奖。之后又在《十二铜人》《莲花童子哪吒》《九岁县太爷》中有着很好的表现。后来与舒畅、焦恩俊、李湘平等实力演员合作主演古装神话剧《宝莲灯》爆火，堪称90后的童年小男神。那时候才2004年，曹骏只有16岁。少年得志的他早早就尝到了成功的滋味，但也深知伤仲永的道理。那几年他因为拍戏耽误了很多的时间，于是此后他将重心从工作转到了学业上，渐渐沉淀下来。可是近几年娱乐圈风云变幻，等他回归时早已经不是他之前的那番模样，所以他放下过往的一切，准备重新开始。为了锻炼演技，他参加了综艺节目《演员的诞生》和《演员请就位》。在这之中，我们看到了他身上的努力和认真，也看到了他的低调和谦和。无论他这些年经历了什么，相信凭借他的实力，未来一定可期。第二位，谢孟伟。在寒川闭了眼，想干什么？是不是想交代情况？老实点，敢喊，把你丢进水里喂鱼。相信很多人看过《小兵张嘎》这部电视剧吧。剧中的嘎子虽然顽皮倔强，但是在众多人的帮助之下，他终于实现了自己的梦想，成为一名优秀的战士。嘎子的扮演者就是谢孟伟，比曹骏小1岁。1989年出生于河北保定，5岁就开始练功。2003年，《小兵张嘎》准备开拍，但是男主角一直没有敲定。剧组为了选角，在网上招聘，并且在多个地点设了考点，选了7个人在白洋淀体验生活，但谢孟伟不在这7个人中。后来是副导演在中国戏曲学院附中发现了他，就一眼他就知道谢孟伟就是他想象中的嘎子的形象。果然他没有让导演失望，小兵张嘎大火，他也成了炙手可热的演员。但是相比于同一剧组的张一山，谢孟伟明显后劲不足，出道即巅峰在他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。为了养家糊口，他走上了直播的道路，却没想到直接被网友怼哭数次，说他被娱乐圈淘汰了，说他卖假货欺骗粉丝，嘎子变了。谢孟伟被说得哑口无言，只能默默地流泪。潘长江知道后还专门和他连麦，劝他不要和人 PK， 也不要上电商。其实职业并无高低贵贱之分，但是每一行的成功并不容易，希望他以后能理清自己的发展方向，并为之努力，迎来事业的第二春。第三位，释小龙。释小龙本名陈小龙，1988年出生于河南登封市武术之乡。刚学会走路就被父亲送到少林寺参禅拜佛，2岁就拜师，成为一名俗家少林弟子。1991年，释小龙随嵩山少林寺文化访问团访问台湾，被当地的报纸誉为神奇的少林童子，从此打开了他在影视演艺界的大门。1993年，参加了河南电视台的春节少儿联欢晚会，同年签约了影视公司，出演了大名鼎鼎的《少林小子》，剧中与林志颖和张震岳等当红明星合作，和贺绍文这对小搭档也成了黄金搭档，为我们贡献了无数不可复制的香港喜剧。之后他也在大荧幕上活跃了几年，15岁时去了美国上学，完成学业后回国，先是创办了龙门世家，弘扬中国传统武术，培育好的功夫演员，之后就在娱乐圈一步一脚印地走下去。虽然算不上是顶流，但是有着自己的特色。一方面他的颜值可以归到偶像明星的行列中，另一方面他的动作戏实力又可以称得上是老前辈，所以说只要能够找到适合自己的角色，就一定可以走回一线位置。第四位，谢苗。谢苗1984年出生于北京，
小时候，谢苗的父母本来想让他学舞蹈，但因为要穿紧身裤，谢苗不乐意，却相中了隔壁的武术班。没想到这一次的机遇却给他带来了不一样的人生。1993年正是香港武打片发展的时期，导演王晶正在筹划拍摄《新少林五祖》，需要找一批练武术的小孩，于是谢苗就被挑中了，与当时英俊帅气的李连杰和美人邱淑贞合作，共同出演了《新少林五祖》。他可爱的形象一下子受到了很多人的喜爱，并与李连杰成了父子搭档，共同拍摄了后续的《赤子威龙》《给爸爸的信》等影视佳作。但这时候谢苗的妈妈却隐隐觉得不安，因为拍戏花费了太多的时间，她反而希望谢苗能够好好学习，系统学习表演。但谢苗自己本身又喜欢表演，于是母亲便去问王晶和周润发的意见，两个人也理解她的想法。就这样，在母亲的强烈要求下，谢苗回到了学校。当然这个决定到现在也存在争议，因为谢苗正是大火的时候退隐，而回归的时候却是悄无声息。一方面是因为武打戏已经不吃香了，李连杰也不拍电影了，另一方面娱乐圈日新月异，谢苗已经很难走回当时的状态了。于是他便改做网络电影，从《大梦西游》系列到《刺客荣耀》《方世玉之盖世英雄》，并且靠着《大汉十三之血战疏勒城》这部剧拿下了互联网电影节最佳男演员。谢苗重新杀回了人们的视野中，曾经的武打童星们现在都长大了，每一个人的变化也挺大的，但无论现在是不是能够回到当时的巅峰状态，好希望他们能够在自己选择的行业做出成绩。好啦，今天的盘点就到这儿，我是小陈观印，喜欢的话就给一个关注吧。